中央批复西藏，塑造一核一圈两带多点格局，这些地方有福了。西藏自治区发展改革委员会正式发布西藏自治区“十四五”时期产业发展总体规划。该规划紧扣优化一产、壮大二产、提升三产的战略导向，对西藏特色优势产业的布局、发展重心及关键项目作出全面部署，成为未来一段时间内引领全区产业发展的纲领性文件。喜欢这类视频的领导，劳烦您点个赞支持一下，记得长按点赞3秒，给个霸气鼓励，谢谢。1. 西藏自治区的基本情况。西藏自治区位于中国的西南边陲，居于青藏高原的西南部，其疆域辽阔，总面积达 120.28 万平方公里，南北最宽1000公里，东西长约2000公里。它北接新疆，东北毗邻青海，东临四川，东南则与云南相连，南部和西部则与缅甸、印度、不丹、尼泊尔等国家接壤。国境线长3842公里，是中国西南地区的重要门户。西藏自治区河流纵横交错，流域面积超过1万平方千米的河流多达28条，超过2000平方千米的河流更是多达100余条，使得西藏成为中国河流最为丰富的省区之一。另外，西藏还拥有庞大的冰川资源，冰川面积达28645平方千米，占全国冰川总面积的近半，年容水量高达310亿立方米，占全国年容水量的50%以上。这2项数据均位列全国之首。这里还分布着1500多个大小湖泊，总面积达到2.4万平方千米，同样居全国首位。在矿产资源方面，西藏自治区同样蕴藏着丰富的宝藏。目前已发现的矿产资源种类达101种，查明储量的有41种，勘察的矿床和矿点更是数不胜数。这些丰富的矿产资源为西藏自治区的经济发展提供了坚实的基础。历史上的西藏经济曾一度落后，交通闭塞，主要依靠牧业和少量的农业、手工业为主。自1959年民主改革以来，特别是1978年实施改革开放以来，西藏的经济建设取得了长足的进步。如今，西藏不仅建立了现代工业、交通通讯业，原有的农牧业、商业也得到了迅速的发展。2023年，西藏自治区的地区生产总值达到了2392.67亿元，同比增长了 5.9%。这一增速较上年有了显著的提高，其中第一产业、第二产业和第三产业均实现了稳步增长，为西藏的经济发展注入了新的活力。2. 一核一圈两带三区。西藏重点发展区域布局为一核一圈两带三区。规划提出，拉萨作为核心增长极，将进一步加强其引领和辐射作用，确保在全区经济社会发展中担当排头兵角色。我们致力于构建以拉萨为中心的3小时经济圈，通过打破体制机制壁垒，促进设施联通、产业协同和要素流动，辐射日喀则、山南、林芝和纳曲等地区。我们也将加快建设边境沿线发展带，推动川藏、青藏、拉日等铁路沿线经济带的发展。最后，我们还将坚持区域统筹和重点引领，协调推进藏中南重点开发区、藏东清洁能源开发区和藏西北生态涵养区的建设。我们将自觉将西藏区域性发展融入国家“一带一路”战略，加强内外联通，实现开放共赢。相较于青海、宁夏等省区，西藏的城市数量虽多，但受地理和人口分布影响，城镇化水平相对较低。除首都拉萨外，其他地级市尚属新兴，且均为单区市格局。从人口规模来看，仅拉萨跻身中等城市行列，其余均为小城市。拉萨市坐落在西藏高原的心脏地带，面积达2.964万平方千米，其海拔高达3650米，地势自北向南缓缓倾斜。中南部为雅鲁藏布江支流拉萨河中游河谷平原，地势平坦。近年来，拉萨市经济发展势头强劲，2023年地区生产总值跃升至834.79亿元，同比增长 9.6%， 展现了这座城市无尽的活力和潜力。依据西藏新规划中的城镇体系规划，拉萨的战略地位尤为凸显。拉萨将致力于强化首府中心地位，打造全国性交通枢纽和物流中心，并迈向国际性旅游名城及青藏高原文化经济中心的行列。同时，拉萨还将作为面向南亚开放的边境中心城市，展现其重要的战略意义。这一规划无疑为拉萨赋予了更高的定位和期望。3. 边境沿线发展带与铁路沿线经济带。
青藏铁路的起点位于青海西宁，终点位于西藏拉萨，这是通往西藏腹地的第一条铁路，也是世界上海拔最高、线路最长的铁路。青藏铁路的建设与运行，打破了西藏无铁路的格局，降低了当地的物流成本，促进了西藏经济的发展。川藏铁路从成都出发，在四川境内经过蒲江、雅安、康定、理塘等地，跨过金沙江后进入西藏。经过昌都、林芝、桑日、乃东和贡嘎以后，最终到达终点拉萨。川藏铁路建成之后，可以连接现有的青藏铁路以及在建或规划当中的路线，同时还可以完善了西藏的铁路网，方便西藏进行对外运输。边境沿线发展带主要包括墨脱、亚东、吉隆、措那、噶尔、日图等边境重点城镇，吉隆、普兰、里兹、樟木、亚东等口岸通道。从地理位置上来看，这些地区是我国通往南亚的重要通道，它处于地势上的高点，能对周边国家形成天然的遏制。这里是我国西藏、四川、云南等地的门户，一旦失去这里，我国西南腹地将失去一道天然屏障。